嗨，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4年3月13日，我们来进行军文导读。首先，这一则就是海锋大队有飞弹发射车在台东的海滨公园旁边的空地放列。这个新闻其实也不用过度的解读，因为本来解放军他的海军进入太平洋也不是一天两天。所以台湾并不存在所谓的大后方，像宜兰、花莲、台东，所以海锋大队他们本来就会进入他们的相关的预设的阵地来进行演练，所以这也不一定跟这几天中国的船舰出现在台湾周边有直接的关联，因为中国在台湾的4个角落一直派有军舰在这边驻点，也不是一天两天的事情，而且他们这些军舰早就被我们标定。有看过汤姆汉克演的怒海战舰，就是 Greenland这部电影的朋友就知道，军舰在航行的时候，假如没有特殊的状况，它警戒是有分等级的，所以拉战备并不可能24小时，所以中国的船舰在台海周边，他们也不可能一直保持警戒的状态，人总会累的，所以拉战备的时间一般都是交战的时候才有。所以像海锋大队他们进入这些飞弹阵地，都只是他们规划的其中的预备阵地，每个队它至少有很多个预备阵地可以使用，所以很多媒体都喜欢解读成好像战火一触即发，其实并没有，因为目前海空军整个三军的演训的频率都很高，所以国人可以放心。就像很多住机场旁边的朋友们也都习以为常，战斗机起飞降落这样子，不见得每次起飞都是紧急起飞，没有那么频繁。美国一口气批准了波兰将近1800枚短中长程的飞弹，那这些飞弹里面包括 AIM-9X 还有 AIM-120C-8 的空对空飞弹。 AIM-9X 是短程的红外线导引的空对空飞弹， AIM-120C-8 这种是中程的主动雷达导引的空对空飞弹。另外，波兰所取得的 AGM-158B-2 的增程型空对面的巡弋飞弹，这是台湾一直想要获得的。当然，最近我跟 RJ 兄不约而同啦，都在频道上对于未来美国是否会出售 AGM-158 这个感到有点悲观啦。因为目前台湾的政治情况，尤其是国内中共的协作者，包括亲中的政党、政客，甚至第五纵队，还有层出不穷的共谍案，这件事情让大家甚至美国都有一些疑虑，所以目前 AGM-158 其实我们没有看到出售的可能性，当然我们很希望它可以出售。另外也包含了 F-35 逆中战斗机，还有 F-15 鹰式战斗机，或许这些先进武器的出售才能代表美国在这部分疑虑的消除。中国的空军副司令称轰20即将面世，其实每次都拿美国的 B-2 轰炸机的照片出来糊弄大家，也不晓得这时候也应该真的要出来了吧。所以我们再继续观察下去。乌克兰的无人机深入俄罗斯，大规模的袭击炼油厂跟油库。其实有的时候打击敌人不见得是要消灭他的有生战力，像在2次大战日本偷袭珍珠港，假如当时日本就把美国太平洋舰队的油库炸掉，相信在太平洋战争结束的时间至少会往后延个3到5年。所以像这种弹药库、油库这种重要设施在交战的时候也是经常被锁定的目标。台湾除了第五纵队以外啦，还有不肖的厂商，所以现在中科院采购的这些飞弹药柱的原料啊，
就有不肖的厂商混了其他的材料，所以过氯酸铵这种化学原料，中科院也辅导国内厂商开始进行国内生产。这主要用于飞弹的固体燃料里面的其中一个成分，而没想到得标的厂商竟然从中国来进口相关的原料。这一家厂商是丰益公司，所以后续这一家厂商应该已经被停权3年，而且中科院也向他进行求偿758万余元，不过有点少，应该要用叛国罪来办他比较好。今天13号在台湾海峡也出现了多批的共机，像这个就是运8改装的反潜机，后面就是翼磁侦测器，就是探测磁性。不过大家放心，中国像反潜机跟预警机，它在侦测的能力上跟美国同一级的装备比起来，效能还是有段落差。乌克兰宣称击沉一艘神秘的油轮，斩首了俄军第聂伯集团军的上将司令杰普林斯基，因为第聂伯集团军把他们的指挥部设在这一艘油轮的上面，这个油是石油的油，并不是邮票的油，所以并不是豪华邮轮那种，而是运输石油的油轮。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个是乌克兰的无人机拍摄到的情况。美国的洛克希德马丁公司有公布，他们试射成功了增程型的 GMLRS 多管火箭的火箭弹，这主要是由原来的 GMLRS 所研发出来的增程型，将原来射程15至92公里的射程延长至150公里，而且可以连续射击。印度生产的光辉战斗机发生了意外，这是它服役以来第一次发生。不过这一款战斗机它最早的研发计划跟我们的 IDF 是同一个时期，它最早是采用美国的 G1 的 F404 的发动机，现在的光辉2型它就改用 G1 的 F414 的发动机，所以这一次坠毁的是原来配备美国 G1 F404 的 Mark 1的战斗机。美国海军将持续换血，明年准备继续汰除2艘神盾级巡洋舰以及2艘 LCS 滨海战斗舰，同时在明年2025年将会筹获1艘维吉尼亚级的核子攻击潜舰等6艘军舰。而美国现在的神盾级巡洋舰就是提康德罗加级的巡洋舰，比较旧的型号就是飞弹发射器是 Mark 26双联装发射器，这个版本都已经除役完，在明年预备要除役的是菲律宾海以及诺曼底号巡洋舰。当然有很多朋友也一直在提说，台湾为什么不跟美国采购神盾级巡洋舰来替代基德级驱逐舰，因为目前看起来美国并没有出售任何神盾级巡洋舰的计划。当然因为它整个作战系统保密的等级非常的高，里面有很多的模组是美军专用，所以看起来它的输出可能性就偏低。它从 CG-52 碉堡3号之后都是采用 Mark 41的垂直发射器，这是跟前面旧批次采用 Mark 26的版本最大的不同。美国 CIA 中央情报局的局长伯恩斯在美国参议院的听证会里面表示，由于乌俄战争的影响，使得中国的共产党国家主席习大大他对于要入侵台湾这件事情有了新的想法。由于乌俄战争的影响，以致让习大大对于武力解放台湾这件事情产生了迟疑，不敢轻举妄动。这个也是我们所需要看到的结果，所以备战才能止战。美国原先正在研发的 XM1299 增程火炮，就是将原来 M1洞9 155榴炮上面采用的39倍镜的主炮更换成58倍镜的长度，这样延长之后的炮管其实比目前欧洲各国采用的52倍镜的长度还要长，可以进一步让155榴炮它的射程达到72公里以上。可是这样子经过测试以后，就发现炮管的寿命也会缩短非常多，并不符合经济效益，所以美国陆军就取消了这一个研发计划。乌克兰的总统泽
泽伦斯基他有透露，目前乌克兰正在构筑千里的防线，而且不断的表达目前的战况对乌克兰有利，逐渐的好转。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国内的相关消息，就是国民党的花莲立委傅先生，他也是国民党的党鞭，就是立法院党团的书记长。他跟韩国瑜院长还有江启臣副院长共同提出了国道6号要往东延长到花莲这个提案，而且获得全部国民党立委的支持。其实国道6号目前只到埔里，原先高工局原先就有计划，希望可以延伸到花莲，可是因为地热跟断层很多因素，主要是天然环境的问题，所以已经评估了20年，一直没有办法动工。我也不晓得这些人到底会不会 Google， 因为相关的新闻其实也报道了非常的多年，这个并不是爬山就可以处理了。而且有关这个则新闻属于乐观的报道，全部都是出自花莲东台湾这边的报道。高工局也有特地出来澄清，就是这个延伸案每1公里它的花费大约是89亿元以上，因为当初在评估的时候就遭遇到了中间有一段高温的地层超过了摄氏100度，还有岩爆、涌水，还有中央山脉，还有断层，这恐怕会让当初雪山隧道的噩梦再度发生。最近国民党的副主席夏立言先生又要出访中国，他在接受电台访问的时候证实了在马政府时期两岸设立了热线，打过3通电话，第一通是热线建立的时候的测试电话，第二通是马政府时期有一件不是很大的事，所以双方做了联系，第3次就是马先生要下任的时候跟对方说再见，这个就是他两岸热线的价值。最近有一个小小的消息，就是澎湖在他市区的麦当劳楼上有发生斗殴事件，结果是有美国人跟台湾人在酒后起了冲突。当然很早我们就知道美军有派特种部队的教官进驻陆军的蛙人部队，在金门跟澎湖，这都有相关的媒体报道，所以也让大家知道，虽然美国一开始总是表态他们是防卫台湾跟澎湖，但是在823炮战期间，美国就有派驻在金门的工作小组，跟当时的白团，就是日本的教官，这些都有在金门。所以美国政府他们在任何官方的文件上，他们做的表述基本上是不愿意涉入台海的战争，但是为了要提供台湾足够的防卫力量，美国还是有用了很多的方法。美国2025年的年度预算有将台湾的安全援助列入，国防院的苏紫云所长就有根据这些报道做出了相关的说明跟解释。另外他也分析中国在两会中的这些文件删除了和平统一的表述，可是又在会后很刻意的报道了习大大接见来宾的时候又补上了和平统一的字眼，显示他们内部有很多路线的纷争，意见的整合还没有完成。而苏所长表示，这次的军援凸显美国在地缘政治上面已经出现了美中、中台、大小两岸政治的格局。另外之前我们有报道过，空军准备在东部，就是在台东的关山这边设置新的战备道，可是由于台东的县长目前是国民党饶女士所主政，所以她带头进行反对。那为什么会选在这个地方？主要是因为有中央山脉的屏蔽，还有海岸山脉的保护，所以不管是从中国方面，甚至从太平洋这个方面来讲，关山这边的战备道的设置是相对安全的。英国公开龙火，有时候也翻译成龙焰，这种雷射武器的测试资料，证明了雷射是可以烧穿迫击炮的炮弹。也感谢上次有朋友指正我，
因为这个叫 Dragonfire， 所以可以翻译成龙焰或龙火系统。英国最新的挑战者3型主力战车正式的曝光，最主要的改变就是将它的主炮由原来英国它自己独特规格的120公里的悬膛炮改成德国莱茵金属研发的120公里的滑膛炮，这样子英国战车的主炮它就可以跟北约的规格来相容，炮弹就可以共用。目前英国是将它原来配备旧的120公里悬膛炮的挑战者2式的战车军援给乌克兰，瑞典现在已经正式加入了北约，所以它的 JAS-39 施鸠战斗机也加入了北约空军巡逻的行列。瑞典的战斗机一直都是自力研发，可是它的引擎也一直都是跟美国来合作生产，所以在这边补充给大家知道，国防自主它可能也要量力而为。由于美国部分装备除役，所以美军已经提醒我们有关相关的装备的零附件的筹补之后会更加的困难，比方说像空军使用的 P3C 反潜巡逻机，还有像海军的成功级或者派里级的巡防舰等许多的武器，它的筹获会越来越困难。在今天就是3月13日，中国会发射运载火箭，会经过我们的防空识别区，但是它的高度已经在大气层外面，超过了卡门线，就是高度100公里以上，所以假如它的路径没有太大的变化，就不会发出空袭警报、飞弹警报。这昨天国防部已经先发了声明稿。好了，感谢大家的聆听，我们今天的军文导读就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